好，接下来我们来介绍音乐的部分哦，音乐或者是音效的部分。那这边我们可以到电脑课程这边5下，然后你可以找到这边有一个音乐哈。好，那这边的音乐的话，你就可以发现，其实在这个我们可以用 Scratch 里面内建的音效，也可以自行录音啦，或者是在扩展的地方去加一个扩展的程式。好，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内建的音效，这边我们比较少讲了哈。好，这边的话，比如说你可以做一个事件啊，比如说按空白键或按什么键，或者是发生什么样的事件的时候，它会发出一个声音或者是音效的部分哈。好，比如说这个猫咪，当然，好，我们按空白键，它就会播放，会播放 ，OK， 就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音效我们可以点按这边程式造型音效这个地方，你会发现这里其实就是刚刚那个喵的声音播放喵的声音。那这个音效除了预设的它有的音效，我们也可以自己再选个音效，它里面有很多的音效，你可以去试一下，非常多。好，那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录制，好，你就点按这边，然后按下橘色的这个录制的按钮。Hello， 麦克风测试，汪汪，汪汪汪。好，停止录制。好，储存。好，所以原本这个是喵，这个是汪汪。Hello， 麦克风测试，汪汪，汪汪汪。好，再播放一次。Hello， 麦克风测试。好，前面是麦克风。这边是麦克风测试，如果你不要，你就把它框选起来。这边麦克风测试，你不要，你就把它剪下。好，这边如果空白的时间太久，你也可以把它剪下。然后后面多余的时间，你就把它剪下。好 ，OK。那在程式这个地方，你就可以，比如说按空白键是一个汪汪，然后按 A， 按 A 的话就播放刚刚录音的，刚刚录音。好，所以空白键按 A， 好 ，OK。这是基本的一个就是预设的音效跟这个自己录音好，在音效这个地方，你也可以自己去搜寻，有很多的音效，你可以每一个去试一下，OK。好，也可以自己录音，可以用预设的，这是音效的部分，然后看你要放在程式的哪个地方，或是什么时候需要出现这样的一个音效。好，那我们介绍到这边。